几百只。远处一朵朵银色浪花划破海面，镜头拉近一看，超过200只海豚在海洋中漫游。赏鲸船巧遇海豚不稀奇，但这里不是花东海岸，这艘船其实是艘渔船。28号上午从基隆八斗子渔港出海垂钓，没想到幸运巧遇海豚大军，钓客们鱼都不钓了，放下手中钓竿，高举手机，化身水上摄影师，狂拍海豚写真。今天早上10点的时候，我们就经过在那个基隆屿跟潮境的交叉点的时候，就看到大概有200只海豚在移动，大概面积有6个篮球场那么大。船长曾经救援过鲸豚，没想到和海豚缘分不浅，海钓途中也能巧遇。他发现礁客身影，立马关掉引擎，渔船1秒变身赏鲸船。10年来第一次看到这么多的海豚，他也判断这群海豚属于深海豚类，平均体重200公斤起跳。而更幸运的还有他。民众趴在冲浪板上，旁边一块尖尖的鳍露出水面。曾有民众在垦丁冲浪，竟然偶遇一只小海豚在身边伴游，当时不少人都直呼太幸运。但也提醒民众，遇到鲸豚远观就好，以免因为骚扰鲸豚触犯野生动物保育法被开罚。三立新闻林俊华报社为基隆采访报道。